兄弟们，上午好啊！今天是8月21日，星期四，现在是10点半。我们继续搞灵芝，灵芝客户催得急，只能继续搞了，到处爬。哎呦，现在是上山，听到那个鸟叫没有？趴后在那叫，叽叽叽的。走，把我们灵芝去搞起来。这里烂了一个煤烟板，烂掉了。这像一个小的，很老了，还有花粉了，谢谢漂亮。哇，那么长的根，所以10块，继续上货，小的也不放过。马上就要烂了，这种一根下来，任何一个，这些都是小的。5块，这2个。哦，那还有一个，2块，收。上大货，兄弟们，远远就看到了。哇，这个大个，看到没？哇塞，今天拔最大的一个了。多少公分我不知道，反正就，哇塞，又圆又大个，还有2个小的，这个已经烂掉了。这是没人拔的。哇，这个漂亮，把这树根都砍了，就这样带回去。这个小的先拿了，1毛，这个500，拿下它。哇，真大个，很老了，这个估计都半斤多了。就一个，这个树头明年再来，估计还很多。行，没有了，就一个，再从这里找下去。走，来看这根树头，这根树头这里有一个，那里有个小的，那里，这有个。这些都好懒，那下雨都没粉，连根拔起。50这个，搞那边那个，这个5块，它是这个根到那边的。行，走，继续。又上了2个，这个小的，这根树长的。这个是很老，不摘就没了，不摘被熊吃完。一个，走，这个30，发财了，兄弟们！这里灵芝，你看，哇塞！幸好过来这边了，差点没过，没过就损失了。你看都有虫子了，哇，这个，哇塞，这个100，你看，每年都来拔。这个是后面的，还没拔，第2批的这个。我操，兄弟们，这个是啥灵芝啊？很漂亮，大把的哦，长在树上，还喷了粉。2个，这种不是枫树啊，那为什么长是啥东西？没用。不要了吧，拿回去没用，拿了好几个在这里。走，搞灵芝去。中途休息，背了一书包，满满一大袋，刚从这里下来的。休息好了，继续搞。就在这边找，等下干这上面上，干了没有就收工。走。
上货，这个数3个，1、2、3，之前也拔过的，这3个拔掉，好长啊！你看，10块，我都不敢伸手，好危险感觉。15，这个烂了。没了，这个10块，一共30，到，又发现灵芝了，哇，好老啊！那里还有几朵黄黄的，拿下来，老是长这些东西，哎呀，这个50。5块，这2个15，那么多，继续搞，又上货了，还发现一个还在长呢，什么时候了还在长灵芝？哦，你看这个还在长，还没老，还有边边，看没？10块，5块。这个2块，收。这个刚刚下面拔的5块，你看这里，哦，这些都是新长的，这还可以长很大，把它打了吧。你看这些都是别人打过来长出来。这个1毛吧，这个50，这个大个，但是它还没长大。它粘在那里不好动啊！哇，50，这个5块，明年肯定长很多，小的也不放过。现在还长，搞掉，拿回去泡茶喝。不拔也是烂了的。对，看到没有？小小一个，这个树明年应该大把。这个树已经是老挂壁了，老挂壁它才长一只，今年就长了一个，明年肯定大把了。5块，走。回去的路上发现几朵，很嫩啊，这几朵。哦，那里有个朵老了，很粉，3朵。回路上找，拿下，20。哎呀，40，这个10块，这个老到掉芽，特别老。走，哇，你看这棵又长，这里我都拔了2次了，现在又长得漂亮了，还很老了。这上次就有用树叶扎的。我没想过它还长，2朵，这里80，走，收工了，兄弟们，没拔到多少货，就拔了一点，加起来应该有1斤多吧，干的，湿的话应该有3斤。这个最漂亮了，还有这个，其他都是小的。你看这个断完了，这个也断了。没什么货，行了，收工啊，下山，拜拜。